好，我们接着讲这个神话传说当中，我们今天重点从这个古希腊的神话来讲起。就说这个皮拉斯其人啊，是最早的希腊的先民，而这个皮拉斯其的一个国王呢，叫做伊纳克斯。这个伊纳克斯有一个如花似玉的女儿，叫做怡俄。这个怡俄呢，生的花容月貌，宙斯就爱上她了。这个宙斯啊，非常的花心，所以古希腊的神话当中啊，就是很有人文精神。这个宙斯啊，见一个美女就爱上，啊，他的妻子叫牛眼的赫拉，长得牛眼睛的赫拉，气死了，啊，他爱上这个怡俄，怡俄，这是一个不很纯洁的，不太有这个恋爱经历的人，当然他，你这个天神怪吓人的，就不跟宙斯好，就跑。宙斯本事多大，他是玉皇大帝，他是法力无边的，他就让黑暗降临，一下子这个怡俄看不见了，伸手不见五指，然后宙斯就把他捉住了，要跟他好了，他也没办法，宙斯就跟他好了。他的妻子知道了，知道了就嫉妒。古希腊的神啊，女神啊，连这个这个宙斯的妻子也跟孩子似的，就嫉妒这个怡俄。嫉妒他怎么办？把他变成一头牛，把他变成一头牛，叫你不能够爱上他了啊。宙斯也很怕妻子，哎，就没办法，变成一头牛，而且呢还让一个神长着一百只眼睛的啊，长着一百只眼睛的有一个神呢，这个神的名字叫做阿尔戈斯。这个阿尔戈斯呢就看着这头牛，这头白牛，很漂亮的白牛，看着他有一百只眼睛，前后左右都有，这样子就不能够让宙斯再把他带走。结果宙斯也有办法，他就派他的儿子叫赫尔墨斯，拿着一个催人睡眠的一个权杖，催人睡眠的权杖呢，就来到这个阿尔戈斯这个面前，就引他睡觉。他有一百只眼睛，这几只眼睛睡了，那个还不睡，他就接着跟他讲故事，还给他吹笛子。这个吹笛子吹得很好听，这个阿尔戈斯啊就问他，哎，你这个笛子哪里来的？他就跟他讲了一个牧笛的故事，说从前啊，山林水泽里面有个美女，生得很漂亮，结果这个牧神潘啊，掌管这个牧羊的这个牧神呢，掌管牧业的这个神呢，叫牧神潘。牧神潘就爱上了这个林中仙女，就追求她，这个仙女就跑着呢，这个牧神啊是半人半羊的，一直追，追到一个河边，这女孩没地方跑了，就一下子化为一片芦苇。这个牧神就很伤心，就折了一根芦苇啊，钻了几个孔，变成了牧笛。变成了芦笛，就吹出了忧伤的爱情歌曲歌谣，所以牧笛芦笛就是这么来的。我们讲田园牧歌什么意思？牧歌就是爱情的歌，美好的歌，忧伤的歌，就是因为这个牧神潘的故事，牧神潘的故事。那么讲的这个故事啊，大家注意啊，希腊神话里面故事里面套故事，这个一百只眼睛的这个神就睡了，哎，阿尔戈斯就沉入他的梦乡了，就昏睡了。好，这个睡的时候呢，这个赫尔墨斯啊就把他杀了，杀了以后把这个白牛救回来。中间还有这个白牛很忧伤的一个故事，这个白牛回到了自己的家乡，哎，他的爸爸抚摸他流着眼泪，因为爸爸找不到女儿，认不出这就是他的女儿啊！哎，这个白牛很聪明，他就在地上用牛蹄写字，我就是你的女儿啊！他爸爸也很伤心，哎，知道自己的女儿变成牛了也没办法。哎，后来这个宙斯啊，就这个把他救回来以后啊，这里我为什么要拿书呢？我怕我复述的没有他好，就这样。
宙斯急忙跑到尼罗河边，伸手抚摸着小牛的脊背，奇迹出现了，小母牛身上的蓬乱的牛毛消失了，牛角也退缩了进去，牛眼变小，牛嘴变得小巧，变成了小巧的人的双唇，肩膀和两只手也出现了，牛蹄突然消失，小母牛身上除了美丽的白色之外，全都消失了。这很像一个动画片啊，啪一下，一个白牛变成一个白清白如玉的一个美女了，宙斯又把它变回来变回来以后呢，就是跟她生了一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啊叫做俄帕福斯，这个俄帕福斯长大以后呢，又娶了妻子，生了一个女儿。注意哦，我们搞搞这个神谱的关系啊，宙斯跟嫡娥，也是古希腊最早的先民的国王的女儿，生了几经周折，生了个孩子，啊，生了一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叫俄帕福斯。俄帕福斯长大以后呢，哎，又娶了妻子，一个叫菲斯的人做妻子，生了一个孩子是谁呢？是利比亚，就是卡扎菲他们国家，利比亚总统卡扎菲啊。利比亚就是这么来的，不是别的利比亚哦，就是这个国家哦，国家的名字就是这么来的，生了一个利比亚，所以我们想，欧洲的地名的来历都是有说法的，哎，大家知道欧罗巴，Paris，巴黎，就巴黎的传说，是吧？大家我们重温一下，你们可能都知道有，但是有的同学说不定不熟悉。我们重温一下欧罗巴的故事嘛。也是这个宙斯啊，是个情种。大家注意哦，宙斯是个情种，不是随便乱说的哦，是古希腊的先民这样记载的。希伯来的先民可不敢记这样记住。耶和华不得了，耶和华你看不见摸不着，他上来就是雷电地震，他是不要美女的，他是看都不。你能看不见，他是威严的、强悍的，啊，他像一个严父，而这个宙斯啊，用我们中国人的话讲，有点不正经，啊，是吧？有点不正经，但是呢，很有人情味道，很多情。我们理解吗？这其实哪里是宙斯跟这个上帝的区别？这明明就是古希腊的先民和希伯来先民。性格的区别，而这种区别也不是平白无故的区别。大家想想看，希伯来人、犹太人自古以来就被别的民族杀戮、蹂躏、践踏，他们很长时间，包括到今天为止，没有一个国土，他们有个宿命就是多灾多难。这个民族不光是在二战时期，二战以前一直欧洲国家排犹，犹太的民族又聪明，但是这个他们的历史充满了血腥，充满了被压迫。这个被屠杀，所以他们的历史很沉重。而希腊人呢，曾经很强大，而且在海边，这个他们在这个岛屿上，海阔天空的，哎，他们的心灵很自由、很开放，而且他们的性格可能也爱喝酒啊，比较多情。所以，宙斯又爱上一个美女，叫做欧罗巴。那么这个欧罗巴，不是这个。欧罗巴变成白牛，这次是宙斯变成一头白牛。欧罗巴不理他，宙斯又去诱惑他，怎么办呢？欧罗巴在山林水泽那玩的时候，宙斯就变成一个白牛，瞪着眼睛看着他。我们去这个欧洲的博物馆，我们去看那个名画、油画，哎，大画家画的，其中都有一些被定格在历史当中的一些镜头，比如说耶稣上十字架。很惨烈的，每个作家根据他的理解画一个耶稣，那么其中呢就有这个，有一个白牛，这个很多情的看着一个美女，哎，这就是希腊传说的一个历史画面，这神话的一个画面，就是说，宙斯来向这个欧罗巴示好，这个姑娘很天真，一看一个白牛很好玩，她就骑上去了。骑上这个白牛，哎，白牛兴奋得不得了，就跑啊跑啊，哎呀，这个欧罗巴说不行啊，你这个上当了，你赶紧停下来。这欧罗巴兴奋啊，幸福啊，跑得停不住了，
一下子冲到地中海里面，欧罗巴就化为一片大陆，就叫 Europe， 就是欧罗巴这个名字就是这么来的。所以整个欧洲它的地名就是一个神话传说。那么我们了解个人的童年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去了解一个民族的童年。很多故事啊，很多地名啊，它包含着一些神话。《红楼梦》为什么了不起啊？它是把我们民族啊，如果我们民族有天神的话，是一个天神的话，这个天神遗落的种子就是这块玉啊。我们民族是以玉和天地立约的。我们中国人先民死了以后，大家看最早的先民就发现了自然当中的万物当中最美好的东西是玉，不仅是皇帝的玉玺象征的权力，人的转世要永恒，都是要含着玉，带着玉气。这个玉包含着，我们看《说文解字》，玉有这种美德，它的温润，它的烈而烈不伤人，它的其身舒扬，它的美好和纯洁。所以《红楼梦》啊，它是告诉我们，我们不要忘本啊，不要忘记我们祖先传给我们的美好的品质和精神啊，纸本节来环节去，它的意义在这里啊。所以这个周汝昌先生很了不起，但是他说《红楼梦》说的是个情字啊，我不大赞同。我觉得《红楼梦》说的是个玉字，比情更高的一种境界，就是说我们要和祖先啊通灵宝玉啊，通我们的祖先，传承我们民族的精神。所以这个玉是有来头的。所以一个好的作家，他再吸引人，如果是无源之水无本之木的话，他很快就会枯萎的。你要想一本书，一个文学作品根深叶茂传于后世，必须要有文化的传承。比如说《红与黑》，它实际上是讲的宗教与革命，自古以来的普罗米修斯的火与专制的反抗，它是有一个传承的。单纯的啊，我只说我们这个时代的是最新最快，那么也就是快餐，转眼间就没有了。我们看到很多这样的书一时这个火爆，转眼间烟消云散了。书是时间的艺术，不要在意这个空间。我哪怕这本书现在只卖20本，但是500年后还有人在读，这就是文学。你现在卖个1000万册，明天就进了垃圾堆了，就糊墙了，就跟赵本山的小品一样，有的是这样的书啊。这个好，我们讲到神话的源泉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话题。那么我们再回想古希腊的神话，古希腊的神话造就了荷马史诗，人类文学的起源就是史诗。史诗说的都是神话故事，《伊利亚特》和《奥德修记》。那么这个荷马史诗它是基于什么呢？源于什么呢？源于一个大的神话传说。却说古希腊的天神们在举行一场婚礼的时候，也就是战神阿基里斯的父母当年举行婚礼的时候，请来了诸神，谁都请了，结果把一个不合神厄里斯给忘记了。这个厄里斯是一个不合神，他到哪儿哪儿就闹矛盾，发生战争，哪儿就发生灾祸。他跑到这个婚礼上来丢了一个金苹果，在金苹果上写献给世界上最美的女人。古希腊的人注意就很人性化的，古希腊的女神智慧女神雅典娜要争这个苹果，宙斯就牛眼的赫拉也要争这个苹果，爱神阿芙罗狄特也要争。怎么办呢？让特洛伊王子帕里斯来评判这个苹果到底给谁。智慧女神雅典娜说，你把苹果给我，我让你成为世界上最伟大的君王，我让你成为最伟大的英雄。智慧女神雅典娜说。而这个宙斯的妻子牛眼的赫拉说，你把金苹果给我，我让你成为世界上最伟大的君王。爱神阿芙洛狄特说，你把金苹果给我，我让世界上最美的女人跟你跑，成为你的妻子。帕里斯一秒钟都没有犹豫，给了这个阿芙洛狄特。阿芙洛狄特也没有食言，把最美的女人海伦骗来了。海伦就跟着帕里斯跑到了特洛伊城，
古希腊整个这个城邦就不干了，你们把我们的美女骗走了，怎么办？打，就组织了联军，打了30年的仗，这是真事儿哦，打了30年的仗，为了一个女人，血流成河，到最后这个战争结束了，这个死的死，伤的伤，那个时候已经30多年过去了，就算这个当年海伦只有20岁的话，也50几了。结果那些士兵们偶尔看到海伦一眼，说值得，说值得为他打，说明什么？古希腊的人呢，很重视爱情，爱情是第一。那么这次战争是真的存在的。当然，这个战争的原因，我们用唯物主义的角度，用三维空间的来看，肯定有多种原因的，是吧？这个人类远古的战争啊，为了领土啊，为了财产啊，强的欺弱的呀，这都不用说的。但是古希腊人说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帕里斯抢走了海伦，骗走了海伦，我们就不干了。那么这个里面，这个神话作为根基产生了荷马史诗，没有这个神话就没有荷马史诗。所以最好的艺术，最好的这个文学作品哪儿来的？从神话来的。神话就在我们身边，我们不要忽略它。那么我们这里呢，我就是把这个我们中国人的地名的神话，我给大家讲这个故事。从前有个小地方叫做尼玛溪，我跟大家讲神话故事了，就在我们身边，离我们不远。我再跟大家讲文学创作的契机和源泉，这个话题第一个章节。有个地方叫尼玛溪，这个地方位于哪里呢？位于大重庆市丰都县的新义镇，一个小镇叫新义，高兴的兴，这个义，正义的义。这个地方改名叫新义一点都不好，我觉得它的原名叫尼玛溪。就是我前些年走长江走了10年，我听到了这个故事，我告诉大家说这个尼玛溪的名字是怎么来的呢？相传啊，有一个将军打仗，这个后面啊追兵来了，将军逃跑了，打败了，逃跑了，跑到这个河边过不去了，一条小河拦住了他，一个长江的支流，追兵眼看就要到了，正在这个千钧一发的时候呢，河里面浮现出一匹泥马，让将军骑上它渡了河逃走了。日后将军重振旗鼓，打了胜仗，凯旋而归，到处来找这个泥马来感谢他，说你们哪一家养的这个马，它是一个泥马，它救了我啊。没有人说我们都没有这个马，我们这里没有人养马。哦，后来到八圣宫的门前，就是圣人的圣啊，是个庙，是个宫殿啊，在八圣宫的门前发现了一匹泥马，原来是泥马显灵渡将军过河，所以这条溪就叫尼玛溪。这个故事就是这样的，而这个地名就是这样。所以很多地名，比如说 Europe， 比如说利比亚，它的名字本身传承了神话故事。我们为什么要随便改它呢？叫新义，这个地方叫新义，新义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不知道什么。后来可怕的是什么呢？可惜的是什么？这个尼玛溪，我问了好多好多人，只有一个老人跟我讲了这个故事，而大多数人都说叫泥巴溪，四川话叫憨白老，憨白老就是说喊白了，就是叫错了音了。老百姓啊，没有这个秀才，可能都给抓起来了嘛。我估计文革的时候秀才都给抓起来了，那么人们都不没有文化了，就把尼玛溪的故事也忘了，把这个地名也忘了，就老百姓讲尼巴溪，尼巴马巴就差不多的音字吧，叫尼巴溪。所以到这里你想，大家想想看，我们带你去个地方叫尼玛溪哦，这个地方多有魅力啊，我们去尼巴溪，我们不去了，是吧？这个地名大不一样哦，所以就叫尼巴溪。嘿，尼巴溪老百姓喊白了，后来又改成新义。那么我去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我就是把这个神话传说故事啊跟这个契机放在一起讲啊。我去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就发生了一件事情，
发生了一件事情，跟我们的文学创作特别有关，我就在跟大家讲这个契机是怎么一回事。文学创作吧，得有个契机。我举例子来讲，80年代初，中国有一个好的文学作品叫做《伤痕》。伤痕文学是怎么来的？因为最早复旦大学中文系有一个叫卢新华的人，写了一个短篇小说，只有7000字，叫《伤痕》，写的是那个文革时期一个知青回家，亲人去世了，留下了伤痕，非常简单。但是后面所有的文学只是这个文学的注解，因为他的名字叫《伤痕》，他用自己的肌肤去体会这个时代，他感觉到了痛，看到了身上的伤痕。而那个时代都还唱毛主席“万寿无疆”。敬爱的毛主席，我们无限热爱你，北京的金山。那个时代是一个个人崇拜的时代，而卢新华用皮肤用心灵感受到伤痕，所以他写出了伤痕文学。这个时髦啊，现在流行写什么了，就写不用生命去体会的。我在尼玛溪就体会到一个，就是生命的故事。我就在询问这个神话的时候呢，就来了很多老百姓给我递状子，就是说这里的贪官欺负人，就是重庆前一阵黑社会的人，上上下下，重庆不是打黑吗？我特别高兴，我待会儿再告诉大家讲我为什么特别高兴，就是当时重庆暗无天日。